最近气候不好，一家人都在然后呢，前几天有朋友送了一些橄榄，我今天呢顺便买了一些鲍鱼，我们来炖一款汤。现在把鲍鱼刷干净，黑黑的这一些呢给它刷掉，这个壳也要给它刷一下。然后我们再拿个勺子把鲍鱼肉给它挖出来，底下这一块是内脏，要给它拔掉。背面我们再给它刷一下。另外我准备了2根牙签果来焯一下水，顺便把鲍鱼壳也一起放进来焯一下。焯好了之后，你就直接夹起来放到炖盅里。洗干净的鲍鱼也放进来，橄榄我们给它对半切开，然后也放到炖盅里，再加入3、4颗石斛，还有一块刮去白瓤的陈皮，再加满清水，最后加盐调味，然后就可以上锅隔水炖1个半小时。我们的鲍鱼石斛橄榄汤就炖好啦。这款汤呢，它喝起来清香回甘，喝完了喉咙特别的滋润。这是一款适合1年4季喝的汤，老少皆宜的哦。喜欢的朋友记得收藏起来试一下哦。